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小鱼儿的频道。那么今天小鱼儿将教大家如何用 ChatGPT 来写故事啊，通过一个故事变现。大家都知道，今日头条是国内非常火爆的一个 APP， 而且每天都有大量的人来观看一个今日头条。那么在这个里面呢，就有一些商机，我们可以通过在里面写一些故事来赚取一个费用。各个方面都有，你可以写一个童话故事，你可以写一个历史故事，你还可以写一些现代的故事。就像这样一个古代的一个事情，它已经达到了一个几万的观看量。我们不仅可以在今日头条上面写，我们还可以在豆瓣上面去写，我们还可以在一个大鱼号上面去写，我们还可以写一个微信公众号等等。那么我们怎么样利用一个 GPT 来 为我们写文章呢？今天小鱼儿就一一给大家演示，大家可以看，我现在已经来到了 GPT 的一个页面。当你看到一篇爆款文章的时候，我们需要做的就是把它复制粘贴。当然，这里不是让你直接拿来就用哈，这个肯定是不可以的。那么我们复制粘贴干什么呢？那就直接来到我们的一个 GPT， 把你的这一篇爆款文章给它粘贴给 GPT。大家可以看到，我这里粘贴了一篇 GPT 的，找到一篇爆款文章，我让它阅读一下。我说学习一下这篇文章，不要摘要，只学习。那么 GPT 回复了，理解了啊，他把这个主要内容哈，一个故事的主要内容，他把它写出来了。那么我们第二点让 GPT 做什么呢？根据以上故事写两篇这样类似的小故事出来。当然啊，这个 GPT 它没有这么听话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三行就解决了，就直接给我写完一个故事了。那么我就说太短了。每篇800字左右，这个时候他就改了啊，稍微要长一点了，分了两段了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太短了。我接着训练，很多时候 GPT 也是靠我们训练出来的。小鱼儿呢，也是在这里试过了很多哈、啊，用了很多方法，中间这些失败的案例呢，我就不给大家说了。那在这里我看了几篇不太满意之后，我又让他单独写一个长篇的故事，800字以上。啊，这个时候就像模像样了啊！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800字肯定是差不多了，这里800字应该是有了。大概看了一下这个故事这个内容，首先我就觉得它这个开头就不好啊，炎炎夏日，微风拂面，这里还得给你来点抒情的啊！我决定打造一下温馨的午后茶，完全没有看点。故事的内容呢，就是写一家人在一起看书。那么不满意没关系啊，我们接着让它改。故事没有冲突，我这里说了，故事没有冲突，没有看点，重新写。那么他又改了一下，这个时候我觉得稍微好一点了。钟声响起，门铃声随即响起，打开门，有那么一丁点的看点了。但是我们要的效果是尽量让他出一个爆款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爆款就要有要求了。我让他最后要说明一个道理，内容还要多用动词。那么这个故事大家可以看到，明显的比前面两次的效果好了很多。通过给孩子的一个聊天啊，在一起的一个分享，还可以促进我们家长和孩子之间的感情啊。我觉得这篇故事就写得非常好了，是不是我们就可以去发了呢？当然不，我们还要检查一下，还是夏日的午后，弥漫着阳光和咖啡的香气啊，还给你整点浪漫的，我觉得这个没必要。当然我们都知道大家都很忙的，没有时间看你抒情，我们首先开头就要暴击，对不对啊？要直击人心，要有一个亮点，开头改一下，设置悬念。这是我们的第三步了。当我们的一个文章内容我们满意了，我们就要去找问题。那他这里又给我改了一下，午后的阳光又还是用了一个抒情啊，我觉得还是没有看点啊，我就直接说开头还是不行，改一下，用动词开头。他呢，这个时候呢，我准备的茶点啊，有那么一丁点动作词在里面了，但我觉得这个还是不行，开头简单点，用动词开头，要通俗易懂哈。这里要通俗易懂，改一下。那这里呢，就多了一个迫不及待啊，但是我觉得还是不行，开头简单一点，两行左右，通俗易懂，改了一下。阳光穿过窗户，我们跟着书的呼吸，一场奇妙的冒险即将开始。请问你们看到这个，你们还会往下看吗？我觉得是我不会。那我说改一下第一行的第一句，简单的妈妈准备开头，准备东西的动词开头，那就妈妈摆弄着茶点啊，还是不开，还是我觉得不行。那再改一下，怎样的动作，有哪些茶点水果，最后一句设置悬念，这里呢妈妈弄着水果
啊，最后加了一句隐藏着怎样的惊喜呢？ GPT 好像懂起了一点点了。那讲到这里的话，大家其实可以去用一下 GPT-4 的一个版本啊，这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升级一下。如果说你是长期是在做一个故事视频啊，在做一个写作的一个平台，你可以用 GPT-4。 GPT-4 的话，它出来的效果，写作的一个效果会更好啊。因为小鱼这里用的 GPT-4.3.5。这个 GPT 的一个链接的话，我也会放在下面描述栏啊，需要的请自提。啊，我们接着往下看。觉得废话就不要了，根据以上这个开头，把中间一句我们跟着舒呼吸那一句去掉，再加一些摆放的动作，写十个这样的开头。那一个不满意，我们写十个可以吧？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十个分分钟就出来了。写作其实真的不是难事儿。那我从中间挑了一下，我觉得还是不太满意啊，我就把这个故事呢，让它写的通俗易懂一点，这个开头啊，让农村人都能看懂，大家都知道啊。今日头条也好，不管哪个平台也好，你的范围肯定是越广越好，对不对？你不可能只给那些高级分子啊，什么大学生啊，高材生来看，对不对？那肯定也有一些农村的人要看。那么这里就改了，就更通俗易懂一点了。我还让他再写十个这样的开头啊，那么这个开头我觉得就越写越好了，十个开头就出来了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这里十个开头。最后我看了第九个还不错，妈妈一本正经的将自制的甜品和冰淇淋摆放在冰箱前，这里我改了一下啊，本来是摆在桌子上啊，为家人打造了一个美味的甜品角。正在这时，门外传来了敲门声，大家听一听，他本来正在准备东西，突然一下门响了，是不是悬念就出来了？那我就用了这样一句话，妈妈一本正经的准备东西，然后正在这时门外传来了一个敲门声，我就用它来作为一个开头。那我就把这样一个开头加入到了这样一个故事里面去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门外传来了敲门声，大家都好奇来的是什么人，对不对啊？让人产生一种好奇，他才会继续往下看。完了之后呢，故事好了，我们的内容已经被我们训练好了，接下来我们要为这个故事起一个醒目的标题，书香之约，家庭阅读的奇妙冒险。我觉得这个不行，我觉得这个可以，午后敲门声带来的读书温馨，或者这里温馨午后门外的惊喜客人，是不是听到这个名字就想点进去看呢？那我们的故事有了，标题也有了，接下来根据以上的一个故事内容描述一个主要的场景，怎么样？不管是哪个平台，你发了一篇文章肯定是要配图的啊。那他就帮我描述了这样一个场景，那这里呢，我觉得它太长了，我就直接重新来一句。 GPT 还有一个作用，翻译，它可以做翻译的工作啊。看一下，将以下内容翻译成英文，现在这个没办法，米杰瑞看不懂中文，所以我们就只有给它翻译成英文了。刚才小鱼儿绘了一张啊，但是这里只有一个图片，但是没有人物，所以我这边再来绘一张。这里 GPT 翻译它是在行的啊，它是这方面的专家，来看一下。我们就用到我们的一个 Midjourney 了。 Midjourney 绘图，如果不会的朋友呢，可以看我往期的几个视频啊，都有。我们还是控制一下这个图片的尺寸，我们还是用一个漫画风的嘛。在这里呢，再给大家讲一下，写作的话，我们不止一个平台可以挣钱，我们可以在几个平台同时发，你可以在今日头条发，你也可以在你的一个微信公众号发，你还可以在豆瓣上面去发啊，你还可以在大鱼号上面去发，只要能放文章的地方，能变现的地方，那么我们都可以去放置这样一个故事。同样，这个写故事只是其中一种，看你想做一个什么样的一个领域。那么小鱼儿也看了，做美食也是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啊！大家都知道，现在 Midjourney 绘图啊，它的图跟真实版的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还可以做一个美食视频，我们还可以写历史故事，我们还可以写一些笑话等等。只要你想做哪个领域啊，那么你都可以长期去发展。那在这里，小鱼儿刚才这里也试了一下，我就看那个标题，它的就是建议给孩子多吃这八种高蛋白食物，为标题写一篇文章，这是我给他的，培养健康体魄，孩子多吃这八种高蛋白食物。那这个大家看可不可以？现在的家长对孩子的一个健康都非常的关注，那么我们是不是可以来吸引一些家长朋友们看呢？那如果说你觉得单单的一个写作没有什么太大的看点，
你同样也可以把它做成一个视频，来我们这里一个粘贴，打开我们的一个 Flick AI， 大家都知道 Flick AI 之前也用过哈，直接打开我们的一个 Flick AI， 这里新文件啊，这边我主要是做跟咱们一个中国人看，我就这边选择一个中国人哈，语言就中国人，就讲中文吧。这边我先粘贴一下，16:9，一个主义开始提交，都要选一个，那我就随便选一个了吧。那么我要把我的这个好的一个文案给大家写进来，我用不到2分钟，1分钟就可以了。用它的库存的一个图像，这里点击一个提交，大家看一下，正在加工，我们这样一个视频就快出来了。那么这里我们就不等，我们来这边看一下我们绘的一个图，米经理绘图啊，真的，我觉得这张图片就非常的完美，家长带着孩子在一起读书的一个快乐的心情啊，我这边就把图片保存下来。我觉得第三张这几张都不错，我要把它放大，点 U1， 因为一会儿我们上传的时候需要的这个图片。那么大家可以多绘几张图啊，保存下来，你甚至可以做一个续集。那再看我们的一个 Flick AI， 它这里非常简单啊，就直接一个场景就 OK 了。我们来看一下，简锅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健康脂肪，稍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音乐，我觉得这个人讲话太奇怪了，我要把它换一下。那这里我们可以换啊，换中国人，那他讲的是一个荷兰的一个方言，讲中文吧，我就觉得他讲的好。来，我们重新来听一下刚才那个荷兰人讲的中文，太奇怪了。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健康脂肪，是孩子成长的能量源泉。合适的坚果选择包括杏仁、核桃和腰果等。鸡肉。那么在这里，它那个素材是不合格的，我们可以用米经理帮我们绘图啊，绘图我们到时候上传到里面来就可以了。这里呢，小鱼儿就不细说了。那么包括一个 Flick AI 一键生成视频的一个链接，我也会放在一个评论区啊，放在一个描述栏。那这边我们的图片做好了，我们的文案也有了，我们还是继续返回来教大家如何把这个，我们复制一下这篇文章，打开我们的一个，你想要发到哪个平台，那么你就啊，你想去发布就可以了，直接去发布。那在这里啊，小鱼儿就拿今日头条来试啊，大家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发布，点一下，在这里大家可以到这样一个创建页面啊，这里就直接发一个微头条啊，把这个粘贴进来，点击一个发布就可以了。那么我们这篇文章就发出去了啊。那这就是一个简单的一个用 GPT 帮我们写文案啊，帮我们写一个故事，或者帮我们写一个美食啊，或者帮我们写一个历史来挣钱。其实有很多很多的领域可以做哈，大家都可以去探讨一下，我们呢都可以一起探讨一下。如果说你还有什么更好的建议啊，用一个 GPT 来帮我们挣钱，那么你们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探讨。那今天呢，小鱼儿的一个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小鱼儿记得一定要点击右下角的一个订阅按钮啊，加一个点赞分享给你身边需要的朋友，所有的链接我会放在一个描述栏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